冬天干燥嗓子痒，做杯润喉茶，让你止咳化痰，清润护嗓，喝出好声音。食材有很多，记得收藏反复浏览哦。罗汉果5克，胎菊4克，甘草5克，茯苓2克，蒲公英根4克，金银花3克，决明子4克，百合2克，枸杞3克，栀子2克，橘红2克，胖大海2克，能给全家畅享哦。倒入养生壶中，加入1000毫升清水，煮8分钟以上就可以了。浓浓的草本精华，伴有清香的茶味，茶色也非常透亮，有了它就不怕嗓子难受了，快喝起来吧。